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测量变频空调里面内风机的无线变频电机的一个工具啊。像这种无线变频电机都是内风机，然后外风机一般是采用这种3线的啊。3线的呢，我们基本上可以用望远表测出来；这种无线的呢，用望远表的就测不出来。这种3线的变频电机，它的驱动模块啊、驱动控制电路呢都在外面啊。我们用望远表测它这个线圈的阻值，相等就基本上可以判断电机是没什么问题的。而这种无线的变频电机，它里面有模块、有驱动板，所以说呢，我们用望远表测不出来了。然后呢，它这5根线啊，其中这有2根就是无线电压的正负极，然后还有一个驱动的供电15伏，还有一个驱动信号和一个反馈信号，就组成了5根线。因为这5根线的在里面是有电路，所以说无法直接测出啊，它并不是电机的线圈，所以说我们就要用到这种小板去测量。作为测试工具嘛，就是要给我们维修提供便捷啊。有的时候怀疑电机，我们只能用电机去代换。假如说手头没有的话，就要等去购买。那么我们有这个小板的话，我们直接通过这个小板就可以测出这个电机是不是好的。然后这个也很简单啊，这边是220伏输入，这2个插子是接这个电机的啊，根据不同的这个接口去接。这个板子上的适应也有这个接线的方法啊，一般都不会接错。旁边还有一个开关啊，就是一个3档调节这个风机转速的啊，我们可以测量风机的3档转速是不是正常的啊。然后这个里面还有一张说明书啊，非常简单啊，使用方法写得很清楚啊，只要识字的人都知道怎么操作。这里我就不详细介绍了，我就接上电给大家演示一下啊。好，我这边直接把这个220伏的这个线直接焊到这个反面了。然后我们看一下啊，它这个线序是红、黑、白、黄、蓝。我这个也是红、黑、白、黄、蓝，我们对得到，我们就对应的把它插上去。插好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给它来通电了。我们看这个电机转不转啊？好，开机啊，这个电机转起来了。然后我们来调一下速度啊。好，现在速度慢了一点，我们再往后面调一下，速度更慢了。这个3档下面是慢，这是中速，这是快速。那么我们通过这个小板呢，就可以准确的判断出我们这个风机是没有问题的。那么如果我们在维修中碰到这种风机不转的，通过这个小板去测试之后呢，风机正常的运转的话，那说明就是那个板子的问题啊。如果不转，就是我们电机的问题。